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话，如果以定义来讲的话，大人大概就是每一次呼吸停止就是，小孩子的话，如果呼吸停止大概大于，就算是儿童睡眠呼吸中止。严重过敏的人，另外的话，有些人如果他脖子很粗，他 BMI 大于28的话，就是可能也是高危人群。呼吸中止来讲的话，它毕竟是呼吸停止，然后会造成缺氧、心律不整。严重的时候，只有可能睡到一半的话，突然之间就走掉。